点神经质，偷偷微笑。喜欢爱上坐云霄飞驰，世界颠倒尖叫，却忘不了。也许爱情就美在它短短的燃烧，何必刻意顺着天荒地老不重要，用感觉去体会这旅程每个心跳，起起伏伏深夜轨道。燃烧飞车的爱告诉了爱，享受过程不怕失败，紧紧让我现在别专注在爱，没事停下来。燃烧飞车的爱，自己控制，怎败了虚度的精彩，紧紧让我现在别专注在爱，没事停下来。没事，没事。没事，有我在，没有人可以再伤害你了。这里交给我吧。Yes sir。这件事为何要瞒着我？现在全警察局的人都知道你是我妹妹，我多没面子啊！你这么爱面子，我还肯跟你说吗？你这是什么态度？这里是警察局，不是家里，你不要这么放肆。警官，你到底要不要录口供的？不录是吗？那我走了。给我坐下。你要我录口供也可以，不过不准对我没礼貌，小心我投诉你。我哥平时都不关心我，又死爱面子，有事发生才来指责我。我最看不惯他这种作风了。至少还有我关心你。幸好你及时出现，要不然我现在早就被他先奸后杀，然后五体分尸。想到我就怕。对了，你怎么会知道我有危险啊？那天呢，你说我已经雨过天晴、风平浪静了，我心想他不可能这样就罢休的，所以我才跟踪你回家的。上了德士后啊，打了好几次你的手机都没有人接听，我才马上报警的。当时德士跟到郊外时，我们又不小心跟失了，我们在附近兜了好几个圈才找到你的。看来我大难不死，必有后福。你呀，吓得我要死了，你还笑得出来？谢谢你啊，我该怎么报答你啊？除了以身相许啊，你还能做什么？想得美啊！经过这次的教训，看你以后还敢不敢在外面拈花惹草、风流快活？我这次只是不小心看走眼，才会让枪走火嘛。你有枪没？啊？我最喜欢听你这种独特的笑声啊！不开心也会变得开心。要是一辈子能够听到这样的笑声就好了。你这么喜欢听，我可以去录音室录了再送给你啊。你真的不考虑我当你的男朋友啊？我怕有一天醒过来，会突然发现一个女人睡在我身边。
要是你在意的话，我就以后不再去做帆船秀了。其实我们这种交情已经超越了爱情跟友情，男女之间可以达到这种境界，真的很难得。我不想去破坏，我希望你也要一样，好好珍惜。这里说话不是很方便。那晚的事，对不起。该道歉的人是我，这是我一生中做过最大胆的一件事情。当时我真的不能够控制自己的情绪，对不起。其实我自己很矛盾，一时间我也不知道要怎么样去面对我自己。就因为这样，你昨晚才拒绝和我吃饭，还是因为你不想见到我？以后你别 SMS 我了。为什么？我先生已经看到了，幸好没穿帮。我现在真的很害怕。别担心，不管发生什么事，我都会在你身边。我去上班。我也要去录音了。今天晚上人来酒廊了，再联络你。我等你的电话。要不是这用公事，我看要见你一面都难了。我最近比较忙。来，请坐。对了，你Jonathan没事了吧？没事了，已经出院。怎么你朋友还没来啊？然后我那个朋友啊，他经常迟到的。他要我处理什么 case 啊？我只是中间人，帮你们介绍生意而已。等他来了，你自己问他好了。来，跟你们介绍，这是新加坡顶尖的公关溜溜。你好。你好，我是 Ray。溜溜小姐，我觉得你很面善。你们男人想认识女人的时候，好像很喜欢用这句话。你不愧是顶尖的公关，说起话来就是与众不同。不知道你要我处理什么 case？ 是红碧海财源案件，由于处理不当，引起员工的不满，令到他们的名誉受损，股票也跟着大跌。不过，恐怕我不能帮你处理这个 case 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有些私人事情要处理，所以这几天我会请假。不过你放心，我会把这个 case 交给我同事 Paul 处理。这样啊，可是我事先已经告诉我的客户会找你帮忙。对不起，不过你放心 ，Paul 可以胜任的，我会叫他联络你。我有些事情要先走了，再见。她长得很像我以前的女友。你不需要再跟我炫耀啦！我知道死在你手上的女人数也数不清。你还记得4年前我被个女人打的事情吗？你是说那个 email 的女主人？他们2个真的长得很像，尤其是他们的神情，更是像得不得了。哎呀，长得像的人很多，尤其是女人，化起妆来啊，每个样子都是一样的。她是不是很喜欢吃巧克力？你是不是还对那个女主人念念不忘？还是你是担心她又回来找你报复呢？怎么会呢？她已经消失那么多年了。你减肥啊？是啊，不是每一个人像你吃不胖。不是啊，
那我每天吃那么多巧克力也吃不胖啊？刘，你怎么了？没有啊。我知道了，是不是跟 Jonathan 冷战了？怪不得他最近好像荷尔蒙失调，一天到晚都脸黑黑的，好像被人家欠了10几万一样。你自己都自身难保了，还操心别人的事，小心那个 Andy 出狱后找你算账。想吓我？我才不怕！新加坡是个法治的国家。再说，反正现在这个事情已经是公开的秘密了。如果有什么事发生，大不了报警喽。要是每个人像你这么乐观洒脱就好了。人活着本来就是应该开开心心的啊，不然你要我一整天都提心吊胆的过吗？很辛苦的。Excuse me。是不是 Jonathan 打来啊？你们两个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对不起，我是先走了。我也是。不会吧？你们每次都来这一套？哎，怎么了？不是说好了吗？怎么临时不能录音呢？赞助商突然失信，说经济不景气，资金周转不灵，没钱投资我的专辑。怎么可以这样没有口齿呢？也许我这辈子就是注定无法成功。你已经筹备这么久，你怎么可以这样轻易的放弃呢？我能怎么样？我等了这么多年，才达到有人愿意赞助我，却没想到，竟然是一场欢喜一场空。我努力了这么多年的梦想，就这样泡汤了。我真的不敢再有任何的期望。你不可以轻易的放弃的。再想想看，还有什么办法？我真的很没有用，连个多年心愿都无法实现。录张专辑需要多少钱？大概2、3万左右吧。这笔钱我有，我给你。既然已经筹备这么久，就不要放弃。不行，我怎么可以拿你的钱？钱可以赚回来的。我真的希望可以帮你实现这个梦想。谢谢你，我还是无法接受您的好意。其实我心中一直有一个遗憾。什么遗憾？无法到外国深造的遗憾。我想我这辈子也没有机会了，所以我可以深深的体会到梦想被破灭那种绝望的心情。给我机会体验一下帮助朋友实现梦想的那份开心，不要拒绝我的帮忙。我还能说什么？谢谢你，我一定会努力工作，一有钱就分期还给你。不用急，最重要的是不要轻易的放弃。谢谢你。你怎么突然决定要去日本啊？我想去散散心。是为了那个 Jonathan 吗？我真的很累啊，我想一个人静一静。你怎么了？你不开心跟妈说啊。我不想见的人，偏偏让我遇见了。正当我想尝试忘掉他，忘记过去的一切，重新生活时，他有阴魂不散的出现。你是说瑞吗？我今天在 Max 的办公室见到他，他认得你了。他只是说我长得很像他一个朋友。我还以为自己已经整得不像以前的我，还是被他认出来。所以你想再去日本整容？傻瓜，你现在跟以前已经判若两人了。我看你是自己疑神疑鬼吧。妈，为什么这种事情偏偏发生在我身上？我很痛苦，就算我整得不成人形，我也没有办法忘记过去。哎呀，傻孩子，你现在唯一能做的是忘掉过去，重新再来呀。我多么希望可以忘掉过去，我多么希望有一天我可以患上失忆症，什么都不记得。可以这么说呢？如果你患上失忆症，妈怎么办呢？你知不知道我刚到日本的时候是怎么熬过来的？我每一个晚上都服药安眠药才可以睡觉，我每一天都会在噩梦中惊醒。一直到我开始整容，我才可以慢慢重新接受新的自己。也只有整容，不停的整容，
我的心里才比较好过。妈知道你受了很大的打击，所以我才让你离开新加坡。不管我是多么的舍不得你，对不起妈，傻孩子。妈不是反对你整容，妈只是要你清楚一件事情：不管你的外形再怎么整，你的内心的所受的伤痛，还是要靠你自己才能够治疗的。你现在不是蛮好的吗？以前你连交男朋友你都反对呢。你现在唯一能做的，就是好好的忘掉过去，重新再来。听妈的话，早点跟 Jonathan 结婚。一个女人组织了一个家庭，就会把过去的一切不愉快都忘掉的。哎，我今天没有约人打牌，不知道是谁，我去开门。安迪，哎，进来进来。哎，溜在家，我们刚刚还提到你。哎，我去给你倒杯水。我们到楼下去吧。你是不是故意逃避我？我打了几次电话给你，你都不接，我真不明白我到底做错了什么东西。你还记得当初你是怎么答应我的吗？你说你绝对不会出卖我。我由始至终都没有出卖过你啊！你出院那天，我去个医院，你为什么不等我来，反而跟 Carol 走了？原来你就是为了这件事而生气我。我已经跟你说了，我跟他纯粹只是普通的朋友。是吗？可是从他眼神我看得出来，他对你还是余情未了。OK， 我承认他的确是对我余情未了，不过我已经拒绝他，因为我已经有你了，而且我也很明确地告诉他，我只是把他当成是普通的朋友。是吗？我真的很失望。你知道我为什么会喜欢你吗？是因为你的性格吸引了我。我以为你跟一般的女人不一样。我都说了，你了解我多少？你一点都不了解我，你现在后悔了？我们别再斗气了好吗？我也是女人，我跟一般女人一样，会生气会吃醋的。可是我现在不是吃醋，而是我已经不再相信你了。你到底要我怎么做，你才肯相信我对你说的话，才肯相信我对你的感情？你整天跟别的男人出去应酬，甚至你跟 Max 的关系，我都从来没有过问，甚至没有怀疑过你。你现在就因为 Carol 的事情而对我耿耿于怀啊！那已经不是你的问题了，是我的问题。我不相信我自己，我凭什么相信你？这对我公平吗？爱情本来就是一场不公平的游戏，付出和回收往往都不成比例。廖，求求你，别再折磨一个深爱你的人好吗？难道你还不明白？我这几天不接你的电话，就是希望可以冷静地想清楚。我现在已经想得很清楚，我们两个根本就不适合在一起。或许作为普通朋友会比较适合。别这样好吗？我说的还不够清楚吗？我已经决定和你分手。好不容易你才接受他，怎么动不动就说分手呢？他对你这么好，又不在乎你年龄比他大。哎呀，一个女人没有几个33岁呀，31过40就到了。女人的青春有限，你再不把握这个机会呀，恐怕很难找到这么条件好又对你好的男人了。妈，你很烦啊，你出去好吗？我想一个人静一静啊。我这么说还不是都为了你好？
我已经盯了你很久了，现在当场被我做到，你还有什么话说啊？老板，我也是走投无路才会这样做的。我的孩子都不理我，不给我饭吃，也不给我钱花，我现在是饿得要命了，没有办法我才偷东西。老板，有没有这么可怜呐？你以为我会相信你吗？你偷这些东西啊，根本都不能吃啊！老板，我知道我说了你也不会相信的。我孩子不但不给我东西吃，他们也不给我用日用品啊。你有手有脚不会去做工啊？为什么要偷东西？我本来想死了，就一了百了啊！可是我不甘愿就这样死掉嘛。你去打电话通知你的家人来。他们都没有回家的，他们只留我一个人在家而已。总之，想办法联络他们，要不然啊，我是不会放你走的。来，打电话。喂，妈，什么事啊？我在祖屋楼下的杂货店，你过来一下，带我回去啊。妈，怎么了？到底发生什么事？哎呀，总之你过来就是了，不然店主不肯放我走。不是吧？你又偷东西了？总之你快点过来。好，我现在就过去。你叫他们先不要报警。哎，你回来正好，陪我去杂货店接妈，她出事了，我怕店主会报警。我早就已经说过了，他这样做迟早会出事的。你还是不是人啊？妈出事了，你一点都不紧张，还在这里说风凉话。亏他平时最疼的就是你。走不走？妈，怎么样了？哦，就是他们啊。你妈说你们没有给她吃，又没有给她钱，连用的东西都不能碰。那到底有没有这种事啊？是这样的，我父亲刚过世，我妈因为伤心过度，吃不下、睡不下，才会精神错乱，情绪大受影响，才会时常偷东西的。我妈拿的东西，我们会帮她还钱的，请你大发慈悲，宽宏大量，原谅我妈吧。不如这样好了，我们以双倍的价钱赔偿你所有的损失，请你放过我妈。好吧。谢谢你，谢谢你，你真是一个大好人。你这个死丫头啊！咒你爸死，咒我疯，哼，这种话你也说得出口？你不怕遭天谴啊？要不是我这么说，你现在早就蹲在警察局了。都叫你不要乱偷东西了，你就是说不听。你又不是没钱买东西。什么时候轮到你来教训我？哼！妈，你就是这个样子，我说什么你都不听。不要说我揍你，你再这样下去，迟早会被抓去的，是不是阿公？如果你再不悔改，别怪我亲手把你抓回警察局。什么？我可是你妈，你敢这样跟我说话？丢人现眼！啊，阿姐，你看看他敢这样跟我说话，还不是被你宠出来的？每次都重男轻女，现在自食其果了啦。现在你才知道，每次出事的时候是谁在帮你，谁在理你呀？好啦，你现在这样说，是趁机要讨功劳，还是要挑拨离间啊？啊？好啊，那以后你有事的时候，你不要来找我啊。你的事我不理了。喂，你，哎呦，一个两个要把我给气死啊！哎呀，气死我了！讨厌，讨厌！讨厌什么？我讨厌这个家，我更讨厌我妈重男轻女，她从来都没有关心过我，只会骂我，对我说难听的话，对她再好都没有用。我更讨厌、更痛恨我爸，他为了一个女人抛弃了我。至少你还有个家，还有家人啊，好过我是个孤儿，连爸爸妈妈是谁我都不知道，有时候想找个人来骂都没有。要是让我选择，我宁愿像你那样
也不愿意像我现在这样。哎，再喝下去你会醉的。我不管，我要喝，我没有醉，我要麻醉。你向来不是看得很开的吗？啊？可是我是会伤心的啊。那伤心你就哭出来啊！我的肩膀还可以借你靠。还是你对我最好。我现在才知道，我有爸爸等于没有爸爸，有家人等于没有家人。我妈不疼我，哥哥跟弟弟只会欺负我。我不想回家。哎呀，你要去哪里？总之去哪里都好，我就是不想回家。幸好你不是说要上厕所，想扶你进去都很难啊。为什么不可以？你可是我的好姐妹。我是男人呢，真正的男人，男人该有的东西啊，我都有啊。是吗？要不要我帮你检查一下？去的。女人看比较准。看你的头啊。想得美啊！你要送我都不要。话可不要说的这么早 ，OK？ 我跟你还有什么话是不可以说的？今晚陪我聊天聊到天亮好吗？我真的不想回家。我的室友回来了，要不然你还可以到我那边睡的。大不了去酒店喽。啊？去酒店啊？姐，我跟你还有什么地方是不可以去的啊？嗨，你好。给我一间房。好。哟。哎，你在这里签个名就好了，我会帮你登记。你对我真好。啊。哎。0538。对，你最喜欢的号码。晚安。谢了。还什么的？还有事。你经常来这里啊？对啊。是不是被我吓坏了啊？3838，多容易记啊！我就是喜欢38号的房间。你才38了。哇啊！你那么重的哈？哎呦！哎，去冲凉。我要找我。哎。喂。哎。原来你有香港脚，臭死了！哇，好心没好报了你。这样都可以穿鞋子，我是从小就练出来的，厉害吧？昨晚你有没有动过我？没有。一定有，要不然你说话干嘛结结巴巴的？我只是帮你脱。你帮我脱，还说没动过我？我只是帮你脱掉鞋子啊，还有什么？还有袜子啦，结果还被你踢了脚。这你也不敢？你才知道啊！
昨晚我只是眼看手不动的坐在椅子上啊，现在啊我全身还在酸痛了。看来你真的是吃素的稀有品种，昨晚那么好的机会你也错过了。所以说你只能当我的红颜知己的好姐妹。不过情人是短暂的，只有朋友才是永远的。我发现了你个秘密哦。难道你动过我？你想到哪里去？我是指原来你有，就是你说你香港脚臭死了！还笑你！我从香港来，带着香港脚。机票和护照都带了吗？已经检查过了。一个人到日本要小心哦。放心吧，我在那边有朋友的。我先走了，德旭再等我。哦，好。到那边记得打电话回来哦，要多保重啊。喂 ，Jonathan 啊。溜，他出国了。出国？去哪里？他去日本，你不知道吗？什么时候的事？他刚刚搭的是去机场哎。那他坐几点的班机啊？下午3点。不过从我们这边过去可能需要45分钟的时间。你如果现在到机场去，可能还可以见到他。那我现在就过去。艾瑞，我有急事，借你的车子用一下。即使可以，不过是旧车，有很多毛病。没关系，能叫就行啊。谢谢。阿伟啊，这个月我们家的财政报告已经出来了，在家用开销方面已经减少了28%，倒是你个人的开销比以前多了。哦，对了，上个星期你拿了3万块钱的定期存款出来啊？哦，我借给朋友周转。谁啊？商场上的朋友。哦，那还好，还追得回来。不过这个月的酒廊应酬账单，你为什么不报公账呢？我看数目不是很大，所以就不想跟公司太过计较。再说公司现在也在减少应酬的开销，我这个做上司的，当然以身作则了。现在经济这么糟，最好像我一样，天天留在家里，就可以省很多钱了。
默默的过日子？离婚？真的要离婚？阿梅啊，我听新闻说，很多男女一回到家里啊，就恨不得马上睡觉，原因是因为他们的生活压力太重了，所以对房事不热衷。这其实也是一种生活方式的性无能。哇，听起来好像是一种病状。幸好我就没有这方面的压力。新闻还说啊，这夫妻之间如果他们的生理欲望得不到满足的话，就会导致摩擦、婚外情，甚至是家庭暴力。你一定觉得很恐怖嘞。还有啊，他们也会因此而感到沮丧，不能专心工作，导致生产力下降，最后甚至是丢了工作。你不觉得这个新闻太夸张了吗？阿梅啊，我很累了。阿梅，哎呀，很热。阿梅，我们已经很久没有。你照顾孩子一整天不累吗？你怎么了？我真的是很累，让我好好的睡好吗？你身体是不是有问题，还是哪里不舒服啊？我总觉得你最近好像是提不起兴趣，是不是工作压力太大了？是啊，压力很大，压到我喘不过气来。不如这样吧，你回公司请假，那这一次呢，我们连孩子都不带，只有你跟我2个人一块去旅行。不行啊，公司有这么多事情要我做决定，哪走得开呢？我明天大早还要开会，让我好好睡好不好？对了，今晚上我有应酬。可是妈说她今晚会亲自下厨，特别吩咐要你跟思敏回来吃饭。那好吧。再见。Nelson， 好久不见。是啊，你最近都不上来公司啦？这里停车很贵的啊。对了，听我老婆说，你老婆因为生孩子难产了，身子很虚弱，现在没事了吧？我老婆哪里有难产？她的身子啊比我还好呢。哦，是吗？哦，对了，这里不能停太久，我先走了，改天再跟你聊啊。圣诞的老婆圣诞难产，身体很虚弱，他得留在家里照顾老婆，所以我不许出去应酬。你是说 Nelson 吗？陪我玩。要回之前打个电话给我，我再来接你。哦，不必了，可能会应酬到很晚，我自己乘德士回去行了。我每天都要去上班应酬，已经很累了。你为什么不能够好好看这个家，让我安心一点？奇怪，他从小到大都没有哭过，看来最近他真的有点反常。阿雄啊，你要看紧他，我不相信1个星期7天他都有应酬。你拿了3万块钱的定期存款出来啊？哦，我借给朋友周转。谁呀？商场上的朋友。阿梅，我们已经很久没有。你照顾孩子一整天不累吗？
你怎么了？我真的是很累，让我好好的睡好吗？我真的不知道自己在做些什么。怎么了？每次我回到家面对我现实的时候，我总有一股很强烈的犯罪感。别这样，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。要是这么为难，不如离婚，跟我在一起吧。我真的是很有诚意的。你曾经离过婚，还会要结婚吗？为了你，我会这么说。我曾经以为自己并不适合婚姻，一直到我认识你。可是这么做值得吗？我们必须要牺牲这么多人，才能够成全我们的感情。我真的不忍心。人生得意知己，死而无憾。相信我，我会好好珍惜你的。来，天气热，多吃点水果。阿美啊，你最喜欢吃的 kiwi fruit 多吃一点，厨房还有几粒呢。不吃了，我待会还要去应酬呢。哦，不要太迟回来啊！还有，不要喝太多酒啊！知道了。妈，你慢慢吃吧。思敏，帮我收拾一下。谁是本兰蒂诺？我也不知道，可能是商场上的朋友吧。今天这么早，请进。还以为你不来了。中的我已经感觉不到一丝的寒冷，呼吸就像那落叶如此无助无力，等待
的爱冷却在这片雪地，我麻痹，寒气渗透身体，死了心，因为你从不把我